请你
欢迎光临不老温泉。不老温泉呢是全高雄最早的温泉区。早期呢是做观光客，由于游客呢慕名而来，渐渐的游客越来越增加，改制成扩建成越来越大，旅馆为97间。自从88水灾过后的前几年呢，道路由于重创严重，导致游客减少。但是现在呢，道路已经比之前要好很多，而且还是做的是那种大桥梁啊、大道路啊，路况也都比之前来的建设来的更严峻、更来的舒畅。对，欢迎你来不老温泉，这位是你很好的选择之一。谢谢。
哦，这个女王哎，这好笑诶！只要是公的母诶，应该是公的啊。公的是两个。还得是真妈妈。哦，这好厉害嘞！这个有上面。